在做 Roblox 游戏的时候，你有看过别人使用 Wait for Trial、Find First Trial、Get Children 和 Get Descendants 这类的方选函式吗？知道这些都是由一个属性 Parent 所实现的吗？今天这部影片我将介绍你前面讲到的4个函式以外，你还会学习到 Parent 属性的实际意义，一定要把影片看到最后哦。Hello，大家好，我是克拉克。想要做 Roblox 游戏，却苦于英文能力和无法理解程式语言吗？在这个频道里，我将每个礼拜上传1到2支 Roblox Studio 的中文教学影片。不管是程式理论、游戏与功能实作，在这里你都能得到解答。现在立刻帮这部影片按赞，并且订阅我的频道，开启小铃铛，你就再也不会错过影片的更新哦。快点分享这个频道给你同样热爱 Roblox 的朋友知道吧。在最一开始，我认为你第一个要理解的重点是，我们在 Roblox Studio 的 Explorer 视窗里，不管是看得到或看不到的东西，都是一个 object。这是一个我刚开启的 Base Play。首先，我们讲看得到的。我们经常呢在 Workspace 里面新增一个 part，这个 part 呢是我们实际上用人眼看得到的，所以你很容易就能理解这是一个 object。但是看不到的又是什么呢？基本上就是 Explorer 视窗里面的这些全部的东西，像是 Workspace、Server Script Service 还有 Start GUI 这些呢，也全部都是 object。我们在教 Instance 的这一部影片里面有讲到，只要身为一个 object，都会继承 Instance 这个 class。自然 Instance 里面的属性、函式和事件，身为一个 object 里面都一定会拥有。非常巧的是，我们可以看到 Roblox API 的 Instance 说明，可以看到 Instance 的属性呢，正好有我们今天要讲的 Parent。那这里呢，我们就已经对 Parent 有个最初步的认知了。Parent 是一个属性，只要是 object 都必定会拥有 Parent 这个属性。OK， 了解到 Parent 这个属性的存在之后，我们接着来讲 Parent 为什么存在。其实也不要把这个问题想得太难，任何东西呢都一定要存在于某个位置，这是我能给出的最精简的答案了。这就像你这个人呢，现在坐在电脑桌前或躺在床上，你的钱包呢或钥匙现在在你的口袋或抽屉里。我们在写脚本的时候呢，建立了一个变数，那这个变数呢也存在于你电脑的机体之中。Parent 这个属性的存在呢，就是为了能够告诉开发者，告诉 Roblox 这些 object 呢现在被放在哪一些位置。你现在在 Explorer 视窗里面看到了这些 Workspace 啊、Server Script Service 还有 Start GUI 呢，它们的 Parent 属性都被放在一个叫做 Place One 的游戏中。这个 Place One 呢，其实就是我们的 Game。举例来说，我们经常在脚本里面这样写：local par 等于 Game 点 Workspace 的 par。这个 Game 呢，其实就是 Place One 啦。但我们这里呢，先不要深入探讨这个主题。等我们之后可能讲到游戏场景的切换，或者是等我整理好 Game 的相关内容之后，我们再出一支影片来好好解释哦。那这些 object 的存在目的呢，就是为了让我们这些开发者去把正确的东西放在正确的位置。例如 Server Script Service 呢，就是用来放一些在伺服器上面执行的 script 的。那 Workspace 呢，就是用来放我们为了游戏场景啊所建模制造的游戏模型。Start GUI 啊，就是用来放让玩家看得到的一些文字、图片的视窗等等。关于这些 object 呢，实际上的功能是什么？你都能在 Roblox API 右上角的搜寻栏里面打上你想要知道的 object 的名称，就能够看到更详细的说明。学习读 API 呢，是真的非常重要。当然，也别对这个部分呢有太多的误会。虽然我说把正确的东西放在正确的位置，但实际上我们也有将 script 放在 workspace 里面，把 GUI 放在 replicated 的 storage 里面，还有像是在 server script service 里面使用 module script 这类的相关操作。程式呢是一种工具，我觉得在最一开始学习程式的时候，学习做游戏的时候，先不要管太多对或错，或是程式效率上的问题。只要你能解决你遇到的问题，那你的解决方法就是正确的。优化什么的，那都是进步之后的事情。不过，如果你还是对于你将某些东西放在哪些位置的对错有所疑问的话，也欢迎你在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
我一有时间就会回复你的问题哦。好啦，让我们回到 Parent 这个属性的问题上。Parent 的存在呢，是为了让我们知道 Object 是被放在哪一个位置里面。那实作上我们要怎么利用这一点呢？在这边呢，我们先来看一下 Roblox API 关于 Parent 的说明。基本上呢，这个页面就是在告诉你关于 Parent 这个属性的作用。Parent 在解释的时候呢，通常是会怎么说的？还有像是我们在介绍 Instance 的这部影片中，就有说到，如果你使用 Instance.new 的话，建议你将 Parent 这个属性最后设置的说明也写在这一个页面的这里。所以我经常在影片里面提到的，一定要学会看 API， 这个时候就派上用场了。那这里的重点呢，其实就是我们经常在 API 里面都会看到 Child、Children、Descendants 还有 Ancestor 这类名称类似的函式还有事件，像是 getChildren 还有 findFirstChild 都是由 Parent 这个属性来实现的。在这边呢，先跟各位介绍我花了5分钟辛苦制造的车。LED 呢是前面的头灯，那我在这2个 LED 里面都放了一个 Pointer Light， 来让这2个怕发光。那 Main Body 的话呢，是这整台车的这个大型的主体，绿色的。最后是4个 Tire 的轮胎，差不多就是这样。以防万一，如果还有人不知道的话，你只要把所有的 Part 按住 Shift 或者是 Ctrl 全部选起来，然后按右键 Group，就能把它组合成一个模型。我把它取名为 Car。我接下来呢就要用这台车来解释你经常会使用到的各种函式哦。那老样子，我们在 Server Script Service 里面呢新增一个 Script。我们先将 Workspace 里面的这台车呢给定义出来。我们输入 local car 等于 gain 点 workspace 的 car。我们在之前的影片呢，都是这样子去把 Workspace 里面的 Object 在脚本里面给定义出来。当然，在这里呢，我就要介绍到第一个函式 Wait for Trial。Wait for Trial 呢，这个函式在客户端的脚本，也就是 Local Script 里面是非常重要的。由于这会牵扯到一些伺服器端还有客户端的知识。那我们这里呢就简单讲一下，之后的影片呢在介绍伺服器端和客户端的时候，我们再来好好细讲里面的知识。简单来说，我们的玩家呢在进入一个游戏的时候 ，Roblox 的主机呢会产生伺服器端，你的电脑呢是客户端。游戏作者预先做好的地图呢都是放在伺服器端里面的。玩家进入游戏之后 ，Roblox 的伺服器端呢这边会将你游戏场景中的所有 Object， 例如车子、树木、商店等等的资讯呢，复制到你的电脑，也就是客户端这边，再由你电脑的显示卡啊，还有 CPU 等等去处理这些资讯，之后呢，就能看到美美的游戏画面了。当然，在这个过程中 ，Local Script 的脚本如果有需要用到游戏场景里的某一个 Object 的话，很有可能你的电脑，也就是客户端，还没有将这一个你会用到的 Object 给生成出来。这就会导致脚本的错误，而没有办法正常执行。但这个时候，我们只要使用 Wait for Trial 这个函式，它会去检查冒号左边的这个 Object 底下有没有你指定名称的这一个 Object。如果没有的话，它就会产生一个线程，一直等到你指定名称的这个 Object 产生为止。线程，这又是一个蛮复杂的话题。如果你希望学习这类会花我很多时间整理的知识的话，希望你现在马上帮这部影片按赞，让我知道。不过在我们这边的举例中，我们是在伺服器端的脚本，也就是 script 里面定义，所以比较没有这样子的风险。Wait for Trial 的 API 说明呢，有讲到这个函式呢，比较建议就是开发人员不确定这个 Object 呢有没有被正确复制到客户端的时候使用。而且这个函式呢，会因为线程等待太久 ，output 出错误讯息。那有没有比 Wait for Trial 还要有效率，而且比较符合我们期望的方法呢？那么接下来呢，就要讲到第2个函式 Find First Trial 的。Find First Trial 的这个函式呢，其实跟 Wait for Trial 很像，他们呢都是去找冒号左手边的这个 Object。底下有没有你指定名称的这个 Object？
但是不同的地方在 Find First Child， 它不会产生线程，等待你指定名称的 object 产生。相反的，如果你指定名称的 object 不存在的话，它会 return， 也就是返回一个 nil 空值给你。所以你使用这个函式的时候，它并不会有任何错误讯息的产生。这个函式呢，在正常的情况下，用来让你判断你要找的这个 object 究竟存不存在用的。我举一个例子，接下来呢，我希望将我 Workspace 的这一台 car 里面的头灯的颜色呢进行修改。如果我直接在脚本里面写 car 的 LED 的 pointer light 的 color， 也就是颜色的属性，等于 color 3的 new， 我这边输入110，就是黄色。虽然现在很明显的这一台 car 的模型呢，的确现在有存在于 Workspace 里面，但万一你游戏的某一个功能呢，导致这个模型已经不存在了，这一行程式码呢，就会直接跳一个错误，告诉你这个 object 呢是不存在的。这个时候呢，我们就可以使用 Find First Child， 先在脚本里面写一个 if 判断式，检查这个 car 的 object 存不存在。如果存在的话，我们才对它里面的属性呢进行修改。接下来呢，我们来写一个 if 判断式，我们输入 if car then 按下 enter， 我们把这一行搬进来。那由于我前面定义 car 变数的这一行呢，使用的是 Find First Child 的这个函式，所以如果我们的 Workspace 里面呢没有一个叫做 car 的 object 的话，它会 return nil， 也就是空值给我。在 if 判断式的条件这里呢，我记得我之前的影片呢忘了提到，那我这边就稍微补充一下。因为我们这里呢没有在比数字的大小，或者是在比里面的值是不是相同的。我们这里的 if 判断式呢，是在确定这一个变数里面到底有没有一个值存在。有值存在的话，不管它是一个数字、是一个字串、一个 table 或布林值，还是 object 都好，它就会被判定成条件是成立的，它就会去执行里面的程式。那自然的，如果我们上面的 Find First Child 没有找到 car 的 object 的话，它返回的会是一个空值，也就是 nil。nil 空值在这里呢是会被当成条件不成立的。当然，头灯的颜色也不会修改咯。在这边呢，我要抛出一个疑问问你：现在这一个 car 模型里面有2个 LED 存在。如果我在 if 判断式这里已经将 LED 的 pointer light， 也就是头灯的颜色呢修改了黄色，那这一行呢会帮2个同样都叫做 LED 的头灯进行修改吗？还是它只会变其中一个呢？我们来执行看看。那结果也很明显，它只有改变其中一个LED 头灯。那这里呢有几种常见的解法，像是呢你可以把这个 LED 的名称啊改成 Left LED 还有 Right LED， 也就是左右 LED 灯。再到脚本里面把这2个Left LED 跟 Right LED 的颜色修改的程式给写上去。不过这种写法呢，我不喜欢，因为有可能你的游戏里面呢有很多不同的车，也有可能你的开发团队里面有不同的建模师。如果没有一个统一的命名方式的话，可能会导致写程式的人呢要慢慢的去翻每一台车它的结构是长什么样子的，还要根据每一台车的结构去修改脚本的内容，这很没有效率。我们不喜欢。那在这里呢，我们就要接着介绍第3个函式 getChildren。getChildren 这个函式呢，它会 return 返回冒号左手边的这一个 object， 也就是我们 Workspace 里面的这台车底下的这所有东西，我们都叫它 child。那如果你不知道的话 ，children 呢其实就是 child 的复数形态，所以 getChildren 的意思就是把这一个 object下的所有小孩呢都拿出来。那这个函式呢会返回一个所有的小孩的一个 array 阵列。阵列呢也就是我们在讲 table 的这部影片里面讲到的数字索引的 table。我们呢在这里建立一个变数 local children 等于 car， 然后冒号表示我们要使用函式了，然后输入 getChildren。
那现在 children 呢，我们刚刚有讲了，它会返回一个 array， 也就是一个数字索引的 table 给我们。我们现在呢，使用 for 回圈来骗例这一个 table， 来把所有东西给 print 出来。我们这里呢，可以先把这一行给注解掉，我们还用不到。那这里呢，我们输入 for 下底线逗点，然后 obj 也就是 object， 然后 in pairs， 输入 children， 然后 do， 按下 enter。然后我们把所有的 object 的名称给 print 出来，我们按下 run， 在这里呢就可以看到我们的 output 视窗呢显示了2个 LED， 一个 main body 和4个 tire。你可能会想要问，为什么没有 pointer light 呢？先不要急，我们待会讲到另一个函数的时候，我们再一起解释。在这里呢，我们已经使用 for 回圈来骗例 children 这个 table。接下来我们搭配一个 if 判断式，我们判断 obj object 的 name 有没有等于 LED， 输入 len enter。接下来我们把下面刚刚注写的这一行呢拿上来放到if 判断式里面。在这边呢我们要注意，因为我们在这边呢已经检查了这一个骗例出来的 object 呢已经是 LED 了，所以呢我们就要把前面这边改成 obj。接着我们按下 run 执行，就能够看到这2个 LED 头灯呢都变成了黄色咯。我们这边呢稍微解释一下这段程式的运作。首先呢，我们使用 getChildren 这个函数呢，来把 car 这一个模型底下的所有 child 给拿到手。那 getChildren 呢这个函数会返回一个 table。接下来呢，我们就使用 for 回圈来骗例这整个 table。因为我们用不到这个 table 里面的数字，所以通常这里都会使用下底线来省略它。你可以试着去 print 这个下底线来看看会有什么结果。obj 呢，则是这个 car 底下的所有 child， 所以呢，在这个 for 回圈里面 ，car 底下的所有 child 呢，都会被我们一个一个抓出来。我们在这边呢，就可以借由这一点，在每一个 object 都被抓出来的时候，再写一个 if 判断式，来判断每一个 object 的名称是不是我们要找的 LED。如果是的话，我们就修改这个 object， 也就是 obj 底下的 pointer light 的 color 属性，差不多就是这样子。我认为学会这个函数能帮助你在做游戏的时候解决不少的问题。接下来呢，我要介绍第4个函数 getDescendants。getDescendants 这个函数呢，跟 getChildren 非常相似，它同样会返回一个 table 给我们，但给的东西更多。我们这边呢，把刚刚的 getChildren 改成 getDescendants。接下来我们 print 每一个 object 的名称出来，按下 run。你可以看到，同样有2个 LED， 一个 main body 和4个 tire， 但不一样的是，这个时候呢，就多出了2个我们原本没有出现的 pointer light。那我们在这边呢，就要来解释一下 child 和 descendants 的差别了。children 呢的中文翻译是孩子 ，descendants 的中文翻译呢则是子孙。公民社会学得很好的同学们呢，应该可以分得出这2者之间的差别。我们现在假设你有一个儿子，那这个儿子呢，同时是你的孩子，也是你的子孙。我们再假设你的儿子呢，假设也有了一个儿子，但你儿子的儿子呢，不是你的孩子，而是你的子孙。我们回到 Roblox 上来 ，getChildren 呢这个函数要的就是孩子。当然，它只会返回 car 底下的孩子，就是 child， 而不会返回孩子底下的孩子。而 getDescendants 要的是子孙，自然 car 底下的孩子以外，孩子的孩子也自然也会拿到手。希望这样讲没有太绕口、太复杂。我个人认为这应该没有太难理解，花点时间好好思考一下吧。因为我们使用 getDescendants。可以直接得到 pointer light 的关系，所以我们可以改写成这样子。我们把 obj 的 name 改成 pointer light， 我们直接检查这个名称是不是等于 pointer light。那在这边呢，我们更严谨一点的写法呢，会配合 is2 这一个函数。我们这里输入 and， 我们检查 obj， 然后冒号 is2 这个函数呢。
会检查冒号左手边的这一个 object 呢，是不是或有没有继承某一个你指定名称的 class。那在这里呢，我要额外检查这一个 object 呢，是不是 pointer light。所以我们加上 and obj 冒号 is a 里面要输入你要检查的那个 class。那我们这边就找它是不是一个 pointer light。接着呢，我们就把这一边的点 pointer light 直接删掉，因为这个 obj 呢已经是我们的 pointer light 了。接下来我们按下 run， 就可以看到这个功能呢是完全相同的。这个时候你可能会产生一个疑问，想要问我，那克拉克这两个函式 getChildren 和 getDescendants 最推荐哪一种呢？我只能告诉你，因人而异，这要看你的功能实际上要实现的是什么。而且每一个建模师设计模型的方式也不太一样，所以我不能肯定说哪一种方式才是最好的。不过你可以去思考一下，这个例子里 getDescendants 给我们的这个 table 呢，在骗例的时候呢，就多了2次要骗例。如果你的模型非常的复杂，会不会有要骗例几百次的情况发生？这真的完全要看你使用的状况，而不能一言以蔽之。不过我个人呢，不会在这种事情上钻牛角尖，毕竟现在电脑啊、手机的运算速度都非常快，除非你做的游戏真的非常大，非常讲究每一个脚本的优化，你才有必要去好好思考这一些问题。好啦，克拉克呢在这边就介绍最后一个非常简单，而且我还蛮常用到的函式 Clear All Children。那 Clear All Children 的功能非常简单，它会直接把你指定的 object 底下的所有 child 呢全部清空。我们这里呢直接写 car， 然后冒号使用函式 Clear All Children， 我们按下 run， 你就可以看到这个 car 底下的所有其他东西呢，通通都被我们弄不见咯。那这个函式的话，我蛮常使用在我在做库存系统的时候。我会用这个函式呢来清除玩家背包的 GUI 啊，然后再重新渲染一遍。不过碍于影片篇幅，这个部分的内容就留给未来的影片吧。最后我知道我们还有很多像是这些 child 的 ancestors 的函式和事件还没有介绍到，不过我想将这些内容留给你们自行研究。经过这部影片的教学之后，想必各位又再一次学习到学会读 API 是一件多么重要的事情。当然，各位也不用担心，未来的影片有用到这些函式和事件的时候，我还是会好好解释的。如果你有对某个 API 的内容感兴趣，却不知道要怎么使用的话，也欢迎你在影片下方留言告诉我哦。影片最后呢，也别忘了帮这部影片按赞。这部影片的脚本和剪辑上字幕，真的花了我非常多的时间。如果你还没有订阅的话，我们离1000订阅越来越近了。1000订阅一直是克拉克从小到大的梦想。当然，也要记得开启小铃铛，好让我知道你真的需要更多这样子的教学影片哦。好啦，我是克拉克，我们下部影片见，拜拜。